这是做成团圆了。这个，表示对艺术的尊重。还没说就再来一个，休息一下，同志们。好，加油啊！好，聊聊吧。答应完了，没人休息。你看这个德云书馆啊，今天算重新开张，没开醒。为什么我必须得开一下？因为这是我的，你知道吗？郭老师啊，没带，赵云霞没有，啊，幸亏我带着。说评书跟说相声不一样，说相声那舞台上有大家公用的那个醒目，还有扇子和手绢，我们也叫手帕。这个说评书啊，这都得自己准备，真的，每一个人说用每一个人自己的东西。郭老师的东西他可能不能让我们用，他连带都没敢带。这块醒目是我的，虽然说不太好看嘛，但是这是我的恩师金文生先生给我的。为什么今天拿这块醒目到这儿来说评书呢？有一个小意义。为什么这样说？刚才郭老师也交代了，2008年3月9日，农历2月初2，那时候你怎么记得那么清楚？那天是我的恩师金文生先生在这个剧场的第一场演出，德云书馆。但是这玩意儿世事难料啊，演了一个月，4月10日的时候，金先生也是在这个书馆说完了最后一场评书，那可以说是他的告别舞台的演出，得了病啊，非常严重的疾病，也算中风一类，叫脑干出血，当时很严重，连夜坐着车到了武夷医院，好在离得不远。现在恢复的还算不错，我看有的朋友们在这个网上啊、微博上啊向我询问一些个问题，金先生的近况恢复的怎么样啊？我乐观的告诉大家，恢复的很好，但是上台是没有希望的。为什么？他半边身子动不了，半身不遂，在舞台上的形象也不太美观啊。今天下午因为要说这个评书啊，我特意给他打了一个电话，他对我进行了一些鼓励。鼓励还好点儿，一鼓励啊，我是越发的紧张，因为跟大家实话实说，没说过评书，再跟大家说句实话，没听过评书。那时候你胆子够大的，那怎么办啊？小的时候，人家同学们都喜欢听评书，你比如说田连元先生、小八义，那时候北京台播的很多，我没听过，为什么呢？我是天津人，收不着北京台。收着了我也没听过，电台里头放的单田芳、单老没听过，我是通过邹德江才知道的单田芳，因为他模仿单田芳，有一个天气预报，那忽冷忽热爱感冒，刮风下雨怎知道，有那个。如果我认识邓德勇早一点，就通过邓德勇，反正都是通过别人模仿这位老先生，我也许对他呢会有一点兴趣，找一些相关的录音资料来听一听，学一学，也没有学了多少。你算我上大二的时候，那就是18、19岁了吧，19岁了，那阵儿才听了完整的一个评书，还是小段，刘立福先生的《聊斋》，那几个小故事，现在出版的这么5、6个、6、7个吧，就那几段。后边那是强迫自己去听这个评书，田连元先生的《杨家将》一共102回，现在我正在学习袁国成老先生的《三国演义》。那就说你想说这说不了，现在这书没法说，不是说人不好啊，我得先知道三国是怎么回事，就是通过学习来了解一下。喊高祖刘邦斩蛇起义，会说这么一句。一个评书爱好者都算不上这个身份，今天能坐到这个德云书馆的舞台上给大家奉献这么一段评书啊，我都佩服我自己。
句文词吧，确实有点没羞没臊。真的。是文词，查字典他有这属于没证他这个。从小听相声听得太多了，尤其天津有一个特点，收音机你打开什么时候什么时候都有相声，你甭管什么时候你自己拨开准有相声，好的次的老的少的全都听过，评书相对来说听的就非常之少。好，今天说的这段也是一个传统的书目，刚才郭老师不小心给说秃噜了，叫做《七侠五义》。这部书呢是一个侠义小说，又叫短打小说。这个评书分为短打、朝代、神怪小说。所谓短打呀，就是基本上不上马，不是骑马，骑起马来，我的嘎，我的嘎，我的嘎。仗的一般都称之为袍带，袍带书，像三国，这属于袍带书啊。汉高祖刘邦斩蛇行，这是袍带书啊。哈，这个书呢属于短打书，短打书呢也得动手打仗，穿高蹦矮，翻檐越脊也得上房，也得跳跃啊。有上厕所的抓紧时间去啊，郭老师再回来就不要去了。我说书这个时间就是大家上厕所郭德纲喝水的时间。这么好的机会您要不去，一会儿他回来您再想去那可就得不偿失。都去啊，哎，咱不着急，喜欢等着大家。我这书起着呢，我告诉你，等你都回来咱也开始不了。说书啊，首先得把心态放松了，您知道吗？我上来就跟大家说，我比您还紧张，真的。那您各位听着也难受，我说着更难受。说两句闲言呀、啊，把我这个紧张情绪啊打消打消。都是自己人，好多都是熟面孔，但是我看不见的。青年队的刘鹤青，这个说评书啊，就得要台上台下有一个良好的互动。刚才郭德纲老师也是站坐在舞台上啊，他站着坐着一边高，确实这谁研究这椅子呀？难为他们爷俩怎么上？得比大家坐这椅子得稍微高一点，郭老师也说了，得让大家看见这个多半身啊。他们爷俩跟赵云霞呀，郭德纲老师、赵云霞先生，他们反正就是五短身材嘛。评书确实说的不错，都比我强，实话实说，比我强。我跟这俩人有一定的渊源。赵云霞为什么说有渊源呢？想当初他是我师父天津那个书场的观众。天津有一书场叫燕乐生平，后来改成四海生平，后来改的红旗，又改回燕乐歌舞厅，现在被拆掉了。我师父在那儿说评书，赵云霞是每天必到，拿一个录音机也在这儿进行录音。我师父说的几部评书，什么《五鼠闹东京》啊，《三侠剑》呢，《隋唐演义》啊，赵云霞都听过，而且听了不止一次，脑子非常好，记忆力很强，这些书他都听会了啊。以后有时间他也得给大家进行表演。郭德纲更甭说了，七岁这么高的时候，没有30年也没长多少。从小学评书，跟天津的老前辈，这些个评书啊都在他脑子里烂熟于心。在书场当中熏陶，这是很关键的一个步骤。学相声也一样，讲究三个要素，叫熏过六。没有，今儿个给大家透露的都是内幕。熏就是熏陶，在相声园子，在评书园子，别扔别人砸着的。那不是看不见你手。熏陶，然后就是师傅给你念，这叫过活。
然后两个人在排练叫六，都有这个过程。评书同样如是，都得有这个过程。郭德纲老师跟这个赵云霞女先生，他们这个从小啊就接触评书，我这个相对来说晚得多，所以呢自叹不如。评书刚才说了半截，分为这个栾打、袍带和神怪。按我这个气质来说呀，神怪应该是郭德纲，应该说是神怪，尤其是赵云霞说是神怪比较好。我这个模样啊，往这这么一坐呀，就像那个复旦大学的副教授，校友们都来了，不适合说那个上房打仗啊、偷鸡摸狗啊、什么这个为非作歹呀、男盗女娼啊，不适合，这是没有生活。这没有生活就说不好，确实如此。但是呢，为了纪念我的老恩师，我老恩师在这儿说的最后一部评书就是这个《吴楚闹东京》，网上有几段录音啊，我打算呢从头开始啊，把这部评书尽我所能把它延续下去。因为我师父说了几天嘛，他就中风了，但是我可以替他保证，他绝不是故意的啊。绝对不是故意的。那您保重吧。我这意思还可以，再坚持几天问题不大。这个尽量给大家能够说下去，前提是有观众听的情况下啊。我们这儿有个可以说是不成文的规矩，如果说下边一个人都没有就不说了。啊，有这么个规矩，可能大家不了解，是大家可能头一次听说。言归正传，我也不像他们都有文化，前面说点什么四六八句的定场诗啊，啊，我没文化，我也说不了那个。反正据我了解啊，这个郭德纲啊，跟这个赵云霞呀，都是初中二年级以下的，但是他们的评书造诣确实比我高得多。咱不会定场诗，咱也免去，咱也不说了啊，咱就直接切入主题。所谓这路短打的书，就是侠义小说。一个侠，一个义，咱们这部书又叫三侠五义，又叫七侠五义，还叫吴楚闹东京。这为什么呢？就为了麻痹敌人。你叫的名字不一样啊，观众一听，哦，换书了，其实还那个，就为麻痹敌人啊。侠义小说，你得弄清楚什么叫侠，哪个叫义，侠客和义士。这个不是说我是侠客，我就是侠客。自己说我是表演艺术家，我就艺术家了，那不是，那得观众认可您才是艺术家，您才是侠客。所谓侠客和义士，在武术界分为七个档次。所谓这七个档次，也是武术界和小说界以及评书界共同研制的这么七个档次。光评书界您可以打听讲，绝对没有这个。哪七个档次？咱从下往上说。第一个档次叫做壮士，一看有的朋友就预习了。什么叫壮士？傻小子睡凉炕，仗凭火力壮，任什么能耐都没有。胖、高、胖大魁梧，肚大腰圆，你来三五个人，你轻易进不了身，你打不了他，这就叫壮士。大家听过那出豫剧，就是荷兰梆子，那女演员叫做花木兰，不是那个。戏叫花木兰，常香玉老先生唱。现在的词儿和过去的词儿不一样，现在词儿怎么唱啊？刘大哥讲话理不太偏，当然这是普通话了啊，说河南话是这个味儿的。刘大哥讲话理太偏，唱一个这味儿。刘大这一句啊，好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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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壮士就是咱们这个七个档次的最后一档，就是最弱的一档。壮士身大力不亏，三五个人打不了他，这就叫壮士。比壮士高一等的勇士，勇
士。什么叫勇士？马上九班，马下九班，二九一十八班兵刃。什么叫刀枪剑戟斧钺钩叉鞭锏锤抓砍棍说棒拐的刘姓？这我熟，样样精通，拿得起来放得下，这个就叫勇士。各种各样的兵刃都能摸得起来，勇士。比勇士再高一档的义士，三侠五义，义士。义士和勇士之间就这么一个小区别，勇士上不了房，义士一跺脚能上房。勇士上不了房不是说永远上不了房啊，咱们也能上房，就是得搬梯子。义士上房不用搬梯子，翻高蹦矮，轻功提纵术一窜，他能上了房。勇士能上房，这就叫义士。义士再上面一档，侠客，三侠五义，侠客。什么叫侠客？义士有了一口宝兵刃，就称之为侠客。义士与侠客之间没有不可逾越的鸿沟。说话，你看，没有不可逾，什么意思？就是有的那个侠客的能耐完全不如义士的能耐大，只因为他有一口宝兵刃，所以他称之为侠客。没有宝兵刃的那主称之为义士。据我老恩师金文生先生的观点，当然了，必须也是我的观点，咱们这部书当中南侠展昭展雄飞的能耐就不如五爷白玉堂的能耐大。为什么？以后咱就知道了。是这样乐呀，这坑声只因为他有一口宝兵刃，有一口战卢剑，将来以剑连阴，和丁兆兰丁兆慧的妹妹丁月华那口巨缺剑，两人要比剑连心。巨缺剑没办法，这字也可以念缺，巨缺剑。以后咱说巨缺剑吧，省得误会。这一说这个，省得大家想起别人。这就叫做侠客。侠客再往上，剑客。侠客有一口宝兵刃，剑客没有兵刃。这部书里没有剑客。以后如果郭老师说三侠剑，蒋国方棍扫萧金台的时候，里边就有剑客，那剑客多了。所谓三侠剑，就是三侠客、三剑客，大头鬼、夏侯伤员、斩浪无私鬼见愁，剑客没有兵刃，他多的用过兵刃没有，这就叫剑客。剑客再往上还有剑魔。什么叫剑魔？剑客不用兵刃，剑魔用假兵刃代替兵刃。剑客是仗凭一双肉掌，你宝刀宝剑敌我不顾。剑魔呢，假兵刃，一把破扇子，破扇子，这郭德纲的扇子，一把破扇子，一条老手绢，证明什么呢？这是我的，这是我老这老义父张文顺先生送给我的，几位老先生抱着我呢。破扇子一条好手绢，就能够抵你的宝刀宝剑，你削我不断。这个也是一个功夫，这叫剑魔。剑魔再往上还有一档，那档四字的评语，胡说八道，没那么回事。但是有这个名词，叫什么？剑仙。剑仙书啊，尤其是近代的这个侠义小说、武侠小说，剑仙的内容特别多。啊，一张嘴那树林子着了，一伸手那楼塌了，啊，一闭眼到四川了，一跺脚上房四天下不来了，你俩就挂树上了。这叫剑仙的书，这就是胡说八道，没那么回事儿。但是咱们七个档次当中有这个档次，大家要知道啊，其实知道不知道无所谓，我必须得说出去啊。壮士、勇士、义士、侠客、剑客、剑魔、剑仙，那么七个档次。说书啊，我师父教育我必须要把这些个告诉给观众朋友，这叫四梁八柱，就是咱们评书当中主要的内容。再往下，今天我这段没情节啊，您就按散文的去吧，没有情节，不像赵老六他们将来往这儿这么一坐，哪个省哪个县哪个年代哪个人发生了一个什么爱情故事，谁在呻吟，他那个又想。
情节。那就说你这个无主道东京说的完都没情节，不是啊？就今儿没情节，往后听。如果说哪位你咬得住牙，下回您还来的话，往后听就有情节了。刚才郭老师也说了，我们德云社呀，四个队啊，三个队吧，一二三，三个队，哪个队在旁边那大剧场演出，哪个队在这屋说相声？看出评书相声一家人了吧？所以说呢，下礼拜、下下礼拜，您都肯定单位都忙。再下一个礼拜，说的看我们德云社，我们是一队啊，分几个队嘛，一队等等是吧？这几个队，一队在这儿，您再过来，我接着给您往下说。当然，您爱听别的，我也不干涉啊。我说听我这段的朋友们，下回您再来。接着给您往下说，啊，下下，今天呢，你已经不是下下礼拜了，三周一循环，您记住。下下呀，对，到时候您关注这微博就行了。赶紧说完，一会儿到点了。还有三分钟。还真是快到点了，大家别稍安勿躁，郭老师九点半接场。我尽量给大家多说一点。接着往下说啊，咱们这部书叫《三侠五义》，大家要知道。你说呀，七侠五义。我也别忙，这事太多了。又叫《三侠五义》，最早啊，这部书叫《忠烈英雄传》，谁的作者？清代末年的一位说话艺人叫做石玉芬，当时没有评书这个名词，他叫说话，也是类似于现在的评书。说话艺人石玉芬，根据他的演出，有两个算命的给他记录。那阵儿会写字的人不多呀，算命的有代写书信，有这个功能啊，坐在下边给他记录，记录下来的这个故事梗概，包括《三侠剑》，很多书都是这么留下来的。所以说他的原作者，口头文学的创作者应该是石玉芬。为什么后来改叫三侠五义？哪三侠哪五义？南侠展昭展雄飞，大家特别熟悉，电视剧也演过。北侠闭目求然子然伯欧阳春。双侠丁兆兰丁兆慧，哥俩算一个侠。为什么俩人算一个侠？刚才咱交代了，侠客必须要有一口保兵刃。丁兆兰丁兆慧俩人只有一口兵刃，还不是他的，他妹妹丁月华那口兵刃叫做巨雀剑。说巨雀大家老是想别的啊，巨雀剑。所以说他们哥俩算一个侠，这么三侠。武艺大家特别熟悉了，大爷卢芳，二爷韩章，三爷徐庆，四爷蒋平，五爷锦毛鼠，白玉堂，这么着三侠五义。后来老说这几个人啊，听书的听烦了，因为题目它必然是书单，说的这几个人物就是故事当中的最主要的人物。后边呢，您说怎么办？光说这几个人，观众不爱听，所以改为七侠五义。原来是三侠，现在叫七侠，多了四个侠。哪四个侠？暗南侠小诸葛沈中原，展昭是明南侠，他是暗南侠小诸葛沈中原。东方侠鹤妖胡志化，鹤就是黑呀，上口念鹤。还有一位云中侠云中鹤魏真，还有一位这部书里头没有，有这个名儿没这个人，谁？诙谐侠燕子托。诙谐呀，诙谐就是可乐的意思，说话比较可乐。但是这个人在这部书出现的时候他已经死了，就这部书里没有他。他是谁？他的儿子这部书里头有，才华淫贼白菊花燕飞，他爸爸燕子托，诙谐侠燕子托，这就是凑成七侠。那就说我听过三侠五义，不是还有一小侠爱虎了吗？那不能算小侠爱虎啊，他应该算在小五义当中。为什么？咱交代了，他得有一口保兵刃，他也有一口保兵刃，他有一口七宝刀，但是他这个保兵刃是这个北侠欧阳春给他的。
如果说算着小夏爱虎，可就没有北夏欧阳春了。北夏欧阳春出家以后，把他的宝兵刃七宝刀送给了小夏爱虎，这么着小夏爱虎才有的这七宝刀，有的宝兵刃，才勉强算上一个侠客。而你别忘了，有了他就没有这个北夏欧阳春，他俩只能占一个，所以说必须要选择这个北夏欧阳春，必不求然自然夺。这就是我们的三侠。武艺呢，大爷钻天属卢芳，二爷彻地属韩章，三爷穿山属徐庆，四爷翻江属蒋平，五爷锦毛属白玉堂。这是他们的外号和他们的名还有字。他们待的那个地方叫武艺厅，武艺厅门口有一副对联，其中的上联就是他们的字，上联是恭敬绵长远，下联是忠厚武艺厅。恭敬绵长远，老大姓卢，名方，名叫卢泽公，老二姓韩，名章，名叫韩泽敬，老三三爷徐庆，名叫徐泽绵，四爷蒋平叫蒋泽长，五爷白老五白玉堂，名叫白泽远。恭敬绵长远就是他们五个人的字。这就是三侠五义故事梗概，以后大家咬住牙坚持来的话，这些人都会不断的出现，博大家一笑啊。五鼠闹东京，这五鼠啊说的就是这五义，因为他们的外号都带一个鼠字儿，不必要重复了啊，所以称之为五鼠闹东京。这部书它的历史背景、历史朝代大家比我还清楚，这是在唐末宋初的时候，就是说五代残唐的时候发生的这个故事。这个历史，真正的历史是怎么回事，和我们说书说的完全两码事。在座的虽然人不多，也六七十位，我一位都看不见。我也不知道哪位您是北京大学的历史系教授，我也不知道哪位您是哪个中学的历史老师，我也不知道哪位您在百家讲坛讲过课，或者哪位您跟袁老师认识，这我都不知道。或者哪位直接您告诉我您就是宋朝人，这我都不知道。既然咱们这是评书啊，是一个艺术，评书的原型是小说，小说就是瞎编。起码是编出来的吧，不说杜撰的，起码是撰出来的。撰出来的和真正的历史正史是不一样，大家也别较真，一听一乐就算完了。讲当初唐末五代残唐的时候，唐末宋初打关东闯关西，五虎桥结兄弟，哥五个结盟，拜了一盟把兄弟。大爷姓柴，柴君贵，二爷赵匡胤，三爷郑子明，四爷张广远，五爷苗广义。你别看见他，不要笑。说哪儿来了？别照我，别照我。你看这个评书啊，跟相声不一样。这个相声啊，里边笑料很多，没什么笑料。哎，你们老挤得我这边。如果说咱们造反成功了，那么这个江山就是咱们哥五的。商量好了，咱们这个江山哥五个轮流来做，大爷做完，二爷做，二爷做完，三爷做。如果说咱失败了，那说怎么办呢？那就死了，那就谈不到怎么办。结果这事儿成功了。所以说，按照野史来说，宋朝的第一个皇上，或者说是过渡阶段，应该说是柴王爷。柴君贵有一出京剧大家都听过，叫四郎探母，胡老师唱的叫小番，就是四郎探母当中的选段。其中有一个人叫杨六郎，杨六郎的媳妇柴郡主，您听他的名字，柴郡主，他是柴王爷的女儿。老百姓的闺女能叫郡主吗？不能够，对不对？哎，柴郡主他是柴王爷的女儿，柴王爷是第一个皇上。到后来陈桥兵变，黄袍加身，赵匡胤登基坐殿当了皇上之后，他可就起了歹心，起了邪团子了。你要干什么？大爷起了歹心，起了邪团，憋着篡位，三十五了。
就一登基坐殿去了。他打算改成家天下，把他的王位传给儿子，儿子传给孙子。没想到的事情发生了，赵匡胤死了之后，帝篡兄位，他的兄弟赵光义继承了王位。没想到赵光义的正宫娘娘落后大殿，在金殿之上抱着八王千岁，赵德邦金殿讨赏，讨了八王千岁，殿前王殿后王。保国王、护国王，上殿不参王，下殿不辞王。一个王子吃了八个王爷的俸禄，封了八王千岁赵德邦。到后来包公出事，陈州放粮，带着斩刀斩熊飞回朝金殿献艺，封御猫，这才引起来吴蜀闹东京。